我，你知道吗？行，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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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预备，起。我还没咽好，吐沫呢。你自己先开始的，不是、啊？我是跟着你开始的。来，你什么时候能准备好？你想好？准备好了。一，等会儿啊。预备，起。下面，请欣赏。你这，我还没开。长英，我一点摇不过去。等会儿，我这回能行。什么时候能准备好？你这样，我给你换个位置。好吧，对对对，我觉得我可能有点影响到你。对，预备，起。下面，请欣赏农家乐男女混合唱。中国第一首流行歌曲，刘海清和宋范的女儿，曾用名宋长英，现名宋丹丹教学的《心火烧》。预备，起。心火烧，心火烧，心飞扬，关不住了，爱情在心中大闹。他们说春天什么？我错了。啊，对不起，我错了。大提琴笑了，大提琴敲碗，我小提琴，小提琴。哦，哥哥，我错了。再一次，再一次。好，预备。哎，八图手。哎，起。走。下面，请欣赏由农家乐小乐队带来的。男女混合唱，心火烧，心火烧，心飞扬，关不住了，爱情在心中大闹。他们说春天到了，心火烧，心火烧，心飞扬，关不住了。太牛了！终于成功。谢谢大娃，这么容易，二部会唱吗？就打架的，打架的，来，对，来啊！我一个人来了啊！好，预备，起！心火烧，心火烧，心火烧，心飞扬，关不住了。爱情在心中，爱情在心中大闹。他说那春天到了。心火烧，心火烧，心火烧，心飞扬，关不住了。你好棒啊！唱了两个心飞扬。下集听男女三重唱。心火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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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飞扬，管不住了，管不住了。爱情在心中大闹，大闹。他说那春天到了，心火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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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飞扬，管不住了，管不住了。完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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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绝对没错。绝对没错，好厉害哦！好，咱们来四重唱啊！下面请听男女生四重唱：心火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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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管不住了，管不住了，爱情在心中，爱情在心中，他说那春天到了，心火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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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管不住，管不住，管不住了。这个太棒了，这个好，这个辛苦大伙了。今天突然就感觉在这里的生活好高级，因为有高级的人来了。哎，有酒有肉有歌，欠一千多个玉米的事儿先不去想它，早晚会来个倒霉催的把玉米全摘下来的。好想来一个这样的人。爱我别走，如果你说你不爱我，等不及要说爱了。不要听见你真的说出口，再给我一点温柔。爱我别走，
如果你说你不爱我，啊，不要听见你真的说出口。刘翔年轻真好啊。再给我一点温柔。怎么那么快这一辈子啊？我们也年轻过，我们也是那样，但是只是那个时候不知道，其实是很快乐的事情。舅舅，我们俩十几年前他还住在你村的时候，我记得特清楚，有一句家庭聚会，就是我跟他媳妇下厨，他跟我媳妇坐在外边聊天，我们俩下厨啊。你记得有一次就是咱们两家，对，然后我们俩说喝什么，我说都行，那时候都不喝红酒。是吧？都不喝，都不懂，我都什么都行。他说咱俩喝瓶茅台吧，我们俩就喝了一茅台。那年他32，我31。哇哦！咱们两个喝酒，对我来说人生当中最重要的一次记忆。咱们俩在孔乙己，当时你让我点多少年的，然后我跟你说我想按白酒来两斤，这么多人，然后你说一人两斤，对。咱们最后那天喝了40斤，所以我在去年九牛那个我们俩20周年的时候，我跟钟磊给我们坐在一块喝杯酒，我特别感慨。因为早几年正好是他跟小荣的20周年，我在他们家，我记得特清楚，一大棚子弄了一鞋子这样的一个座位，弄了一个飞机的蛋糕，飞机蛋糕，一个飞机的蛋糕。钟磊和小荣两个人是在飞机上认识的，他跟他太太是在飞机上认识，所以那个蛋糕是个飞机，我记得特清楚，一个蓝白的那种蛋糕，好好啊。去年我20周年的时候，钟磊来我们坐那儿，那天喝酒，我就真是感慨。人生一瞬间，真的一瞬间。所以 ，H 三跟维尼，你们两个真的是年轻，你们也年轻啊。对呀、啊。谁也没有我们年轻，对吧？我们才3个月嘞。这个肉丸子呢，加热一下。你看这是谁？哎，亲爱的，啊，太好了，太好了！我给你转，还有谁啊？还有我，哦，然后还有他怀里边的 H， 快 H H H， Hello， 他叫 H， Hello Hello Hello， 小荣，哎，你什么时候应该来这儿？我们一块做个饭，咱俩一块做个饭，好吧？他叫什么名字？小荣姐姐，小荣姐姐，你好，听得见吗？听得见吗 ？OK。没有。多想陪你走过每一天，陪你感受苦辣酸甜，陪你知道。小荣也没变样。闭上眼，幸福的梦里见。晚安，在梦里见。哇哦，好，这个好棒啊！这个，不要，Good night， 拜拜 ，Good night，Good night。来，谢谢你的歌声，你，哦呦，喝点酒，我们喝点啥？嗯，我觉得一会儿要试一下戏啊。不然我也可以演吗？就是你来演，你不是要那个钟磊哥他们对电影不是要找你演男主角吗？对。现在问题就是你戏好不好？我戏很好。你说了不算，我黄老师说了算。黄老师是表演教授。半，如果我现在演的不好的话，那就完了，那没机会。下一个电影做。而且这个评委是我，完全哎，评委是我。好，准备好了没有？预备，开始。这个夜晚月黑风高，维尼他看到了大火。Hello， 我是维尼，你叫什么？我叫大华。那你在这里做什么？我在弹吉他。可不可以唱一首歌给我听呢？啊，我不想为了你我不想为你唱歌。为什么？我就。本来就不喜欢你这种类型的，我喜欢漂亮的类型。漂亮？那你是觉得我丑吗？有一点，而且有点臭。昨天有洗澡吗？你没有洗澡，你太臭，你为什么那么臭？哎呦，
对，就是那里。还好啊。好丑。我一看到你的脸，就想到臭的东西。我忍不了了，我忍不了了。其实你这样看也没有那么臭。丑不是丑，也有丑，也没有那么丑。当，怎么了？留下一只拖鞋在那儿。这时候大华看到地上留下了一只拖鞋。一只拖鞋。重点戏来了，爬上拖鞋，深深的闻了一下。哎呀！我大叔，但为什么有大叔？因为黄大叔，黄老师，他做的菜特别好吃，每天都让我们吃得胖得圆乎乎。呜耶，我的蘑菇，呜呜呜。今天吃了汉堡包，可能是我的认识最好吃的汉堡包。蘑菇，哦呼，蘑菇，呜呜，我的蘑菇，呜呜呜。黄老师做汉堡，我为什么唱都是军大鼓调？黄老师，黄老师啊，做汉堡。来歇会儿，大华，我这样，那个，我跟何老师坐着，你给我们表演一个。来，我们自己在家里享受享受。你身上哪蹭一身泥呀、啊？他洗完，你洗完了、啊。真的太脏了，你真的太脏了。我太害怕。对。你这样，你走一下，跟你看这你好吗？追吗？真害怕。哇，一点艺术天分都没有。本来这孩子好好给他演肉，或者追狗。对。哦。没事 ，H H 不怕不怕。这首歌、啊、不是，你换一首歌。你说这首歌、啊，他不是，他没有，他狗声当中没有听过这种声音。我怎么拉的那么不好听呢？非常好听。好了好了。我跟他谈谈。哎，你让他闻闻那琴，哎，他可能闻，他可能是怕这东西出声儿。何老师，你去看一眼那东西。什么呀？让他闻一闻那琴，看看。哎呦，还发抖。他发抖，这是什么的？闻一下。哎呦，抖一下那手。哎呦，我的手，我的小提琴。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哇，那打了我的小提琴。你真的怕这个东西啊？哦，他为什么那么怕？是所有狗都怕吗？哎，大华，你给我们来一段表演呗。他今天在那个街上唱一首歌，非常好听。来，大华来吧。这有点像阿凡提。唱那个吗？ Well, you done done me and you bet I felt it. I tried to beat you, but you're so hot that I melted. I felt right through the cracks. Now I'm trying to get back, yeah. Well, I won't hesitate.No more, no more. It cannot be. I'm yours.
还戳人家。向往的生活，为了跟你们凑到一起，想方设法来见你们，是不是？从无锡要飞过来，对，明天还要回去接着拍，是不是？明天回去。我们现在，我跟丽颖要献歌一首，可以吗？可以啊，你们两个献歌一首是吗？对。青春是段跌跌撞撞的旅行，拥有着后知后觉的美丽，来不及感谢是你给我勇气，让我能做回我自己。也许当时忙着微笑和哭泣，忙着追逐天空中的流星，人理所当然地忘记是谁风里雨里一直默默守护在原地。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原来我们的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那为我对抗时间的决定，那陪我淋的雨，一幕幕都是你，一尘不染的真心与你相遇，好幸运。可我已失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但愿在我看不到的天际，张开了双臂，遇见你的注定。哇，我会有，他会有多幸运？不是要把乐器都支上了吗？对啊，我们来点音乐吧。那个钢琴，哎，弹钢琴，我这里有，可以。Spent all your time waiting for that second chance, for the prayer that will make it okay. Saw we some reason.Feel not good enough. You in the arms of the angel. May you find some comfort here.好好听，嗯，真棒，来来来来，这是我喜欢的一个歌。我觉得，我觉得除了刚才这个版本，我建议播出的时候啊，还用这个声音，你们的歌声，用它昨天的画面。还希望我们一起唱，一起唱，不会唱吗？我怕来不及。我要抱着你，直到感觉你的皱纹有了岁月的痕迹，直到肯定你是真的，直到不能呼吸，让我们因为我们的节目还带卡拉 OK 功能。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记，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你掌心的痣我总记得在哪里。哦、oh, oh, 在哪里。哦、oh, no, no,
起来。哇，好棒，有准备，这个真的叫出口成章，真的真的真的中文歌词写成英文啊，写成拼音的拼音吗？我怕来不及，我怕来不及，我要抱着你，只只感觉你皱纹，有就有了白雪的痕迹。为了你，我形影不离。Yeah， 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直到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而你在这里，这生命的意义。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而我在这里，而是什么东西？被整好了。你家乡故人西去，幻化成秋叶。而我却像落叶归根，坠在你心间。真的没什么感情，几分忧郁，几分孤单，都心甘情愿。把心放到歌里面，不用管歌声。最好听就这种，没什么技巧。唯独在你。有感情啊！没感情的，有感情、啊。来来来，唱。我也找到歌词了，我陪你唱。明月，明月，明月，啊对，啊对，是什么扩的？伸手之暖的大把琴，谁都无法解谜底。远离家乡，孤身西去，幻化成秋叶。哇，自信，继续唱，一二三四。和我一样，落叶归根，坠在你心间。几分忧郁，几分孤单，都心甘情愿。我的爱像落叶归根，家唯独在你。我写了一首歌，要不要听啊？要啊。You are so beautiful， 巴图，巴图，真的是太久没见到你。他说上一个。你的胡子又变长了。可是还是好帅，谢谢。还是好壮，还是那么白，哦，还是那么帅。我的巴图，我的巴图，怎么那么帅？怎么那么帅？我巴图，我巴图，哦。怎么会有这么好听又这么没有营养的一首歌？我们快跌去，做稻草人，去干活。那要不就去吧，那要不就去吧，好不好？所以你看，我已经发现了那儿就有稻草，你们把它弄回来，然后其实就在院子里面，你们可以自己发挥。我们都准备好了吗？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稻草人。子枫想说，我能不能跟黄老师他们坐在这儿？你们真的太吵了。没有，你要有自信，你要有自信，你站起来说，我们可以，一二三，我们可以，大声一点，我们可以。OK， 我天，我妹妹真的疯了。妹，你最棒。耶！妹妹疯了今天。好，我们准备好了，来，预备。Oh no, oh no, no, yeah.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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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three. Today I don't feel like doing anything. Yeah. I just wanna lay on my bed. Yeah. Don't feel like picking up the phone. No. So leave a message after tone. Today I swear I'm not doing anything. Nothing at all. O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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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oh. Nothing at all. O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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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oh. Nothing at all. 爷爷的男 king， 让他来，我不来接。进屋吧，暖和暖和吧。走吧 ，Go Rock， 都进。你看，听听看，你来唱，你来唱。5, 6, 7, 8。我听见你滴落在青青草地，好听。我听见远方下课钟声响起，可是我没有听见你的声音，认真呼唤我姓名。也许当时忙着微笑和哭泣，麻着追逐天空的中流星，对不起，人理所当然的忘记，啊，对不起，是不用对不起，很好哎，对吧？他刚学的，然后现在已经学会了，难为你了，差半首了已经，难为他了，这一直在喘气。小提琴快，啊！哎，是你在拉，我晕过去了。哎，你给我拉一下嘛！但是我有点忘了。没关系。你想听什么歌吧？我可以摸索一个。确认过眼神。你试一下。哎，是确认。你就用这开始吧，这个滴滴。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七哥，对，差不多行。我真的好久没有。没有了，你这个很棒啊，很棒。哇塞，我八级耶，妈呀，也是疯了。我就早就已经忘了。我要捡起来。你怎么样？别捡，别捡。你学了几年？我从我6岁开始。学乐器好难哦。你小时候，你爸妈逼你练琴吗？逼了，我6岁开始小提琴，7岁开始钢琴。我7岁开始小提琴，然后到初中的时候就没学了。我是一个完全没有才华的人。我也是。大华，你认真拉个琴，我听听。那我来报幕啊，女士们、先生们，接下来由才艺双全的刘宪华 Henry 为大家带来小提琴独奏，鼓掌。最好听。
梁祝真的太好听了，嗯，太好听了，嗯。哒哒滴哒，放奶放奶。我感觉你好像过不了他的球。哇，配上这个音乐，咱俩遛狗。哈哈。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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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嘟嘟嘟嘟嘟嘟嘟，你要切什么？切黄瓜丝儿。你要不要我帮你切？来吧，我来切吧。你去休息吧。这样。你要怎么切？就是比我的小指。我怎能听懂你唱歌？怎么切？切成黄瓜丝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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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黄瓜丝儿。你这个不太行。我贼淤座，贼淤座吧？嗯，那呗。哎，其实我听到他要结婚的消息，突然间让我想到一首歌。好，来啊，来啊，就是这首歌叫《有我不怕》，所以我希望你的未婚妻有你就不会怕了。谢谢，真好听。很可爱的一首歌，而且他唱歌特别好听。多想陪你走过每一天，陪你感受苦辣酸甜，陪你直到闭上眼，幸福的梦里见。哦，有我不怕。生活有些小复杂，我为你想办法，我为你变强大，让我们有着同一步伐。多想陪你走过每一天，陪你感受苦辣酸甜，陪你直到闭上眼，幸福的梦里见。哇！杨宪华，杨宪华，谢谢，杨宪华。不是，这个是你自己写的，对，我自己写的。啊，你自己写的歌？对。我觉得你要再多唱一分钟，他就哭了。对。谢谢你。我觉得歌词写的很好。我为你想办法，我为你变长大。对对对 对，这个首歌感挺适合我的。嗯、我婚礼上就一直放在那个。你的婚礼什么时候？6月19号。如果可以的话，我去唱给你。我再哎，让我在这个婚礼，我可以这样。哇！多想陪你走过。哎，你当个伴郎。啊！我他跟我住了6年，然后或者当伴郎，他不让，我让他当的是我嘉宾。妈呀，人不可貌相啊！我都没想到你还会拉小提琴，他拉的太好了啊！我在他面前玩。好，来一个。
这你可以。刚才好可爱哦，我觉得大伙在用他的琴很努力的跟思清合作一下。对话空间。你爵士味出来，真的非常好。你知道我还拉不来这个东西吗？哇塞！我都是拉着那种正规的，这是学院派的古典乐。哎，我们掌声欢迎我们从来不正经的 Henry 带来一首正经的凯尔达什舞曲。一开始。好紧张，我他拉得很好，真的，而且你知道这一句一句其实不太容易拉，对，因为我们都是惯性连贯性，这个我们都做好准备了，结果停一句拉一句停一句，反而很不好拉，你知道？是刚才那个也是，但是很棒，太好了。来，好。I know you love me, I know you care, just shall we never, I'll be there. Oh, you got my love, you got my heart, and I will never, ever, ever let
let you go. I'm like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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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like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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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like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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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I thought I would never be yours, yours. 我愿意为放弃我爱情，就算你结婚，还有了小 baby， 只要是你开心，我什么都愿意。不要小哥哥。哎，我觉得我这个包的很完美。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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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像元宝似的。这个好可爱呀、啊！真的像个小人儿。哎，你看，这个有鼻子有眼。好漂亮，好漂亮。Oh yeah, oh yeah, oh yeah, yeah. Oh yeah. 我们现在一起抱睡觉。都抱得好漂亮，呜呜呜呜，向往的生活，哎呀，向往的生活，好听。这是我第一个饺子到现在的饺子的进步啊 ，nice。我包了一个，我们几个人。哇哇，你包的真好。